现在的能力和技术还有各方面吧，已经达不到就是以前那个水准了，感觉离高标准越来越远了，可能要学会接受自己的平庸了。这是全国跳水冠军赛结束后张佳琪对自己的感慨。本次比赛没有全红婵与陈芋汐，张佳琪最终获得了亚军。如果放在以前，张佳琪肯定不满意，但现在的张佳琪心态已经完全平和了。从出道横空出世，到东京奥运会被异军突起的全红婵超越，失去女单位置，再到新周期完全被全红婵、陈芋汐拉开差距，无法获得大赛资格，也告别巴黎奥运会，张佳琪从巅峰滑落。而她目前实际上才19岁，却已经进入享受比赛的阶段了。中国跳水队内的竞争着实太卷了。